脸上，泪水在流淌，双眼痴痴地望着远方。那是曾经他离开的方向，原来你还对他念念不忘。突然感到莫名的忧伤，赤裸铮铮侵蚀我心房。为何我会如此的不安？难道这段情又要散场？为何痴情终被无情伤？相爱容易，相守却太难。人去楼空。